太晚来的时候啊，就管制了啦。因为有火车，除非你要订桌，你在里面订桌有那个什么，那个里面的那个老板啊，工作人员带就可以进去了。你没有带啊，他不让你进去啊。你没有订桌，他不让你进去。可是刚刚有人定位，他也不让进去啊。是吗？不让进，多人。因为我刚看火车时刻表，9点20分会有一列火车，所以他应该很早就管制了，1个小时之前。没有，我叫他带我们进去啦。那个越南人，刚刚跟他聊天，我说，对，他们好像有认识店家，刚刚有认识店家，然后他那个他那边放行给他进去。对，这是新的景点了，其他的就走这个36街就基本上上过去啊，就还好。笑死我了。对，是啊，是啊。你不是要跟他订明天的？明天中午哪个时候可以进来？他说什么？你叫他翻啊？越南。9点以后。早上9点以后了。没有，说明天中午哪时候可以进来，他不知道。他说晚上啊，9点以後才能進來啊。sorry。ngồi xuống uống nước đi 20 phút nữa tàu tới đâu. 20分钟到。对了，9点20啊。这火车会到的时间啊。